在这绝好的夜色之下，要商谈合作，就有些煞风景了吧？<laughs> 陪我逛了一整天，辛苦你了，老师。准备好接受犒劳了吗，老师？<laughs> 可千万别眨眼呢、啊。<laughs> 收下吧，老师。优秀的社长可不会亏待信赖的合作伙伴。 老师的玫瑰花，老老师，太太近了，这也下次会更成功的。这一次嘛，我还是很满意这个结果的。如此特别的回忆，我会好好珍藏的。<laughs> 跟老师在一起，总有好事发生呢、啊。